女生请先退。我们不但是感谢他，而且也要赞扬他。那么尹总裁他对这个世界上所奉献出去的太多了，太多了。他也把自己这个所有他的资产呢，他捐了95%出来给社会。这个95%，他说剩下5%是什么？是好像做生意，他拿到佣金拿到5%，那剩下这个95%呢，就要回归给上天，因为这是上天赐给他的。所以呢，5%是等于一种佣金，一种 commission， 他这个概念。所以5%随我自己怎么花，但是95%呢，就是捐给社会。所以他现在几乎把他的这个所有股票都信托出来，都是呢成立各种基金，然后呢捐给社会来了。这个就是他的无量的爱心。金平老师在他的教导之下，尹玲良总裁他后来的发展如同大鹏展翅，鹏程万里。我们也期许这栋大楼的落成，我们彰化师大的学生未来也可以像王金平总、王金平老师、尹玲良先生一样，如同他们两位的典范，我们的学生未来也能够鹏程万里，一展长才。